在中国的股票交易所，投机者一直在抛售低价股，这些股票的价格下跌的足够多和足够长，一些公司面临退市。因为全面的规则变化预计将清理中国股市中的一个黑暗角落。截至周一，四川西部资源控股公司的股票在上海已经连续20天低于1元的价值，达到了上海和深圳交易所设定的退市门槛。该股周一暴跌 5.1% 至 0.74 元，市场预计该股的交易将被暂停，然后上海交易所将就是否退市做出决定。与此同时，珠宝零售商金州慈航集团的交易自2月2日以来一直被停止，等待深圳交易所的审查，该股最后收于 0.72 元，此前连续20天在1元以下徘徊。在监管机构本月全面修订了首次公开募股 IPO 规则，放弃了对募股节奏的行政控制，并允许发行人根据市场需求为新股定价后，投资者正在放弃那些经营不善、只有所谓壳价值的公司。这些变化还包括降低上市门槛，此举应使借壳上市变得不那么受欢迎。监管机构还表示，他们将更严格地执行退市制度，以控制上市总量。英大证券深圳分公司的分析师说，预计抛售不良资产的速度会加快，投资者现在需要睁大眼睛，不要踩到垃圾仙股的地雷。这些仙股的特点往往是董事长失踪、会计欺诈和负运营现金流。在上海上市的西部资源是去年的市场宠儿，在截至8月的4个月内飙升了 202%， 而当时上证综指仅上涨 10%。 如果退市，它将是第二家因在上海交易所低于面值交易而被摘牌的公司。本月早些时候，塑料产品制造商凯乐科技也被摘牌，自2018年以来，至少有3家公司因同样原因从深圳交易所摘牌。据彭博报道，另外45家公司在两个交易所的交易价格低于2元，一年前这个数字是33。由于国家的保护和宽松的规则，在中国市场上退市的情况历来不多。第一家被退市的公司是2001年的家电制造商上海水仙，包括申万宏源集团在内的券商预计，由于监管机构的立场以及投资者越来越倾向于蓝筹股而非投机性交易，未来几年会有更多的退市案例。据统计，去年上海和深圳交易所的退市案例是2018年的8倍多。